近期发生在西班牙、加泰罗尼亚和英国伦敦的示威活动与香港越来越像。当地暴力示威者毫不避讳地声称复制所谓香港经验，要做第二个香港。但是西方政治人物和媒体对此却保持低调，甚至沉默。在今天的中国外交部例行记者会上，发言人表示，这再次说明所谓民主人权只不过是西方干涉香港事务的一个借口，而对待暴力违法活动时的双重标准到头来只会害人害己。那么我们认为，在西班牙、加泰罗尼亚和伦敦发生的事情呢，都是有关国家的内部的事务。我们希望在有关国家法律的框架里面呢，这个问题啊都能够得到妥善的解决。但是的确，就如你刚才讲的，和中国民众这些日子都十分关注的那样，对于发生在不同国家、不同地方的违法暴力活动，但是西方的一些政治人物和西方的媒体显然是采取了截然不同的态度。那我想，这只能再次说明至少两个问题吧。第一，所谓的民主和人权只不过是西方干涉香港事务的一个道貌岸然的借口。第二，对待暴力违反活动只能是一个标准、一种态度，双重标准姑息纵容，到头来只会害人害己。在今天的记者会上，华春莹还强调，近期的事态让人们越来越清楚地认识到，某些西方政客嘴里的美丽风景线就像是沙漠里的海市蜃楼，如不能明辨是非，保持定力，最终只会迷失自我，付出沉重代价。央视记者北京报道。